谢谢招委哈，在我质询之前呢，先跟大家说抱歉，因为这么晚了，大家都还没吃饭，包括我也还没有。但是呢，面对我们那么严峻的未来以及食品安全的问题，忍一下也无妨哈。其实呢，我今天看到今天来做的报告，以及我虽然没有在现场，我在办公室也看到几个委员的质询，我觉得有一点很奇怪。我觉得政治在台湾哦，让人哦不疯狂也难呐、啊，真的很奇怪啊。在野的时候事实抵抗，执政了之后呢，就是完全的推行政策。我觉得这是哦标准式的台式的转型正义。如果大家还没有记错的话，以前说开放核灾食品就是要屠杀人民，这谁说的？这是支持现在核灾食品要进口的执政党现在所说的话。再来非核家园，他们当然说台湾任何一个核电厂只要发生了灾变，全台湾都沦为核辐射区。我们来看看现在来看看311的福岛，311福岛好像现在大家都在讲只有福岛才是辐射区啊，是这样吗？每一个人在这边说话要面对良知，不要执政的时候是一套，不是执政的时候是一套。我们当然清楚，一直问为什么我们的政府一定要进口福岛核灾这四五个县市的食品进来，今天终于知道了。哦，今天的报纸说不满我管制核食，所以台日 EPA 停摆。但是刚刚有委员问到，好像不知道哪一个人说这是联合报乱写的，中国时报乱写的。可是我们再来看一下你们今天提出的报告，你们不也是讲了吗？日方对我国持续实施管制感到不满，因此推迟了 EPC 的召开，连带使台日的 EPA 谈判暂告停顿。然后如果我国未能放宽日本食品进口管制的状况之下，日方就不愿与我重启 EPC。 倘若未来我国在确保食品无安全无虞的国民健康的前提之下能够放宽日本输台食品管制，渴望促使是日方尽速与我国重启 EPC。 怎么回事啊？请问一下赵伟，刚刚有人讲说中国时报乱写，对不对？说他根本不符实，这不符事实。可是今天我们的外交部的这个上面的说法确实如此啊。对，在他们的报告第二页第二段就写了这样子。能不能解释一下我们是怎么样？请侯处长。人格分裂吗？还有雅协的副秘书长。如果我今天是中国时报的记者，我在这边当场就要抗议。你们怎么可以说我们这个中国时报乱写呢？而事实上你上面对我们今天来做的报告，你们就是这样子讲啊。好，你可以不需要解释，我们现在就回复到，既然你们现在已经用文宣来恐吓我们台湾人民，我就来告诉你，回到正题， EPC 是台日经济伙伴委员会，是为了要推动 EPA， 然而 EPA 是台日经济伙伴的协定。好，我们最近一直听到签订了 EPA 台日协定，甚至是台美协定，请问一下那个这个是外交部的次长对吧？你告诉我签订的这些协定对台湾有什么好处？这个 EPA 就是这个非正式的 FTA 啦齁，那当然就是对于这个签署国啊有什么好处，降税啊还有投资保障啊什么全部包括在里面。讲白一点，全世界都一样，签订任何一个协定都是为了互惠，对不对？是必须要先达到贸易平衡，我们才有互惠嘛。例如我们向日本买了10块美金的东西，日本也应该要向我们买10块美金的东西嘛，这才叫做贸易平衡还有互惠嘛，是吗？我们来看一下从2008年到2015年的数据，不要欺骗台湾老百姓，尤其台湾农民。我们向日本买了3575亿的美元，日本向我们买了多少？1320亿美元，差距多少？将近3倍啊。今天有谁？农委会也来了，